药店喜欢藏着不说的2个冷门食用药，个个都能治一堆病，安全性高，医生自己也常用。今天我就免费告诉大家，多知道一个呀，看病就能少求人，而且1年省下几千块都没问题。第一，几块钱的谷维素片，能调节更年期的自主神经功能紊乱，如潮热盗汗、烦躁易怒、入睡困难等情况，用它能够镇静助眠。第二个，补肺丸，像是现在换季，一吹点风就久咳不止，上下楼梯或者稍微活动一下就喘不上气的，大多是因为肺气虚需要补肺了。这时候可以用直接以肺命名的中成药补肺丸来补肺益气，止咳平喘。它源自690多年前的代表名方补肺汤，组方温和，还是 OTC 认证，咱们老百姓吃起来也放心。它还可以用于肺气不足、气短咳喘、干咳、痰黏、咽干舌燥等症状，以及慢阻肺、老慢支、肺结节等慢性肺部疾病都能用。尤其是上了年纪的朋友们，抵抗力低下，更要重视肺的健康。你们都记好了吗？